好，我今天要为大家讲的故事是哑巴和鹦鹉。慧灵禅师问慈寿禅师说，当一个人感觉到说不出他像什么，慈寿禅师说哑巴吃蜜。慧灵禅师又问，当一个人没有感觉到却谈得有声有色，他像什么，慈寿禅师回答，鹦鹉叫鸣。今天故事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